徐凯以《延禧攻略》走红后，接连出演多部古装剧，累积了极高的人气。近来他搭档女星景甜主演电视剧《游乐园》，并一同接受采访。期间，徐凯分享了许多保养秘诀，甚至自曝曾经植发，让不少网友感到很惊讶。他坦言，因为古装戏需求，需要长时间佩戴古装头套，由于头套是用酒精胶水粘上去的，拆头套的时候也需要使用酒精棉，高达90多度的纯酒精，对肌肤造成不小的刺激，因此经常会长痱子，感觉又辣又痛。同样曾接连拍过2-3部古装剧的景甜也表示，戴头套不论男女都很上，因为在戴的过程中需要使用很多夹子，头皮很容易受伤。徐凯无奈表示，现在对发际线上移这回事已经看开了，要是再往上移就再去植发。迎来景甜笑亏对方什么都说，网友们也纷纷搞笑表示，秃头是徐凯舒适圈呐。